我是 Zona。 今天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公司近期新推出的一款新的日下仪，它的型号叫 T120。 接下来我带大家来看一下我们这款新的产品，它新出来的主要的特点和功能。这就是我们的 T120。 另外这个是挂绳，挂绳的话随便你怎么使用都可以，它的长度有多长，大家看我的手，大概我的手这么大。还有它的 USB 口和 SD 卡两个卡，现在我们把 SD 卡取出来一下，16G 内存，这个返回，这个是返回键，也是开机键，这个 OK 是菜单键，这个向上，这个是向下。现在我们开机，长按住它即可开机，开机完之后按住 OK， 这个是菜单键。现在这个模式是我们是中文的模式，如果你想要调成英语的模式的话，在这里可以调。我们这个主要的特点就是它有三种语言，点住 OK， 在这里我们即可调成英文的，再按住 OK， 好，返回，再看一下。现在这个模式就变成英文的了，如果我们想要用其他的另外一种语言，再点住它 OK， 这里有三种语言可以选，中文的、英文的还有另外一种。因为在这里我们是中国，所以我演示的是中国，当然你们看的时候你们可以选择你们当地语言的国家来看，选择你们看得懂的。现在我选的是中文，按住 OK 返回就可以，现在变成中文。这个是自动关机，当你确认 OK 它即可关机，15秒它就可以关机。激光雷射点，就是激光雷射点，还有一个特点，报警功能。我们这一台产品它可以自动报警功能，点住 OK， 我们这里可以设置一下它的报警的温度，当温度超出100度的话它就会报警，但是现在我们不要100度，我们先设置一下 OK， 设置低一点，设置成40度，点住 OK。 如果物体超出40度的话它就会自动报警，但是它报警的时候不会发出声音，但是会在屏幕上显示。我们现在测试一下 OK， 在屏幕上已经显示出来了，上面的一个红点看见没有，一个红点标志，这就是红报警的标志，它会显示在屏幕上但不会发出声音出来，大家要记清楚了。发射率还有目标距离，目标距离最长是10米，距离都可以调的，我们这里调到最长，本机默认的是最长的10米 OK。 还有一个雷射功能，也就激光的雷射功能，有两个点，返回，看到没有，一个激光点，按住我们这个扳机即可测出物点，激光雷射点就会出来。好，这就是我们公司新推出的新产品红外日下仪，型号叫 T120。
下面我们的简单的一段介绍视频，相信大家也对我们的新产品有了一定的了解，但是这只是一个简单的解说，因为我们今天在这里没有准备足够的设备，所以不能给大家一一的把这款产品的特点和功能一一的演示出来给大家看。如果大家想要看更好的更完善的视频，请大家一定要关注我，下一期我将会给大家录播一个更完整的视频提供给大家参考。好了，今天的解说也就到此结束，如果你喜欢的视频请记得给我一个小心心或者是关注我，我是卓拉，感谢你收看我的视频，谢谢，我们下期再见。